科技感、未来感拉到满点，台湾机车龙头厂登上意大利米兰舞台，宣告电动机车转捩点正式到来。We shape the future where electric mobility is not just a promise, but a reality.端出震撼市场的三大突破，其中电池及服务要让车电分离。打个更好懂的比方，若把机车制造商想成各大手机厂，这套系统则是 Android， 也就是说机车厂可以把资源集中研发制造，电池则让专业的来。我们真的要去打造一个电动机车的一个生态系，其实最好的方法是要把所有的东西都要标准化，双方来节省很多精力跟资源，那这样的一个平台就非常容易成功。而电池之所以重要，正是因为占了半数成本。台湾每卖一辆电动机车就得要两颗电池，十万辆二十万颗，台湾市场规模更是惊人。若独自开发，成本实在太过庞大。比如说你在欧洲，你去买一台燃油车，可能2000块可以买得到，可是买电动车可能要4000块，比较多了一倍。我们会4000块的原因是因为里面有1500块。到2000块是电池的成本，电池服务化的一个做法啊，我们是用每个月缴纳电池资费，那这样就可以把电动车的成本大幅的下降。手掌般大小，宛如一个微型电脑，这个 BMU 电池计量模组堪称电动机车大脑与心脏，不管装上哪一个制造商的车子，就等于拥有充电换电功能，能使用公版系统。任何一个电动机车的制造厂商，它只要安装了这个模组，公版电池能够共用相容。能源补充更是必须，换电站规格 size 更全面，把获利可能给超市、给超商，提升覆盖率。电池交换站它也不应该是由车厂单独去建设，它应该有点像是我们汽车这样，很多不同的企业他们去盖这个充电的设施，重点还是放在怎么样去让这些电动车推展上面的障碍能够去把它去除掉，让每一个不同的合作伙伴都能够进入这个生态圈里面去推动电动机车的发展。从这场极其难得的海外访谈，感受到立足台湾超过60载的机车龙头，看的早已不是造车利润，而是跑在最前，要当电动机车时代的领航者。东森财经新闻刘佩琦、刘子腾在意大利米兰的采访报道。